咦，专业的上道，你有学过音乐哦？学过吉他，这个叫 pick。我不是我要吃槟榔，我是那个，有时候耍帅帅，好像这条音，咬到地上不能咬了啦，摇音的时候会咬这样。啊，咬，再大一点啊，算我的坚定在这里。吉他会不会太小声？不会啊，很大声啊。你们专业的啊，我不知道你们听了几场表演了，我都没有在听表演的，因为我都在台上，听不到，不知道像外面的感觉是什么。好啦，一直唱母语，你们也不一定听不太懂，对不对？外面有卖专辑，专辑有附中文翻译，还有日文跟英文。我下张专辑还想要附法文跟西班牙文，然后整个专辑的歌词很像一个使用说明书，跟你买 iPad、iPod 是一样的道理。我唱一首中文歌好了，好不好？刚好这首歌也蛮好玩的，就是刚好8月吧，7月，忘记9月啊，对，我们9月的时候去香港。对，然后10月了，我搞不清楚了啦，我不知道日子怎么过的。10月去香港，然后就刚好去表演了。我国中有一个歌手，就是我很喜欢的，我国中时候的一个偶像歌手，我很喜欢的。有时候漏掉字，我直接跳过去，你们要提醒我一下啊，因为那个脸要突然皱眉头，我就知道我可能讲的不是很清楚。就有一个歌手叫郭富城，香港人。我那时候很迷他，好喜欢他的。然后刚好真的这辈子终于有机会去香港表演，我去那边去带这群乐手，我们去那边唱《对你爱不完》，在偶像的地盘唱他的歌一样。然后我们还是坚持走自己的路线，走气质的路线。听听看好不好？这首有气质版本的《对你爱不完》。